1980年12月26号凌晨3点，英国的萨福克郡兰道山森林出现一道耀眼的光。美国空军一等兵约翰·巴勒斯和飞行队长吉姆·本尼斯顿并不知道，这道光将改变他们的人生，因为他们即将经历英国最著名的 UFO 事件之一的兰道山森林事件。兰道山森林的位置比较特殊，在它附近有2个空军基地，一个是当时被美国使用的伍德布里奇空军基地，而另一个是本特沃特斯英国王家空军基地。据说在这2个基地当中存放着核材料。当时正是在冷战时期嘛，美苏2大阵营之间的局势十分的紧张，仿佛一触即发。因此在伍德布里奇空军基地附近出现一点风吹草动，都会引起美国军方的关注。我们刚才提到的那位一等兵约翰·巴勒斯，当时正在和军士长巴德·史蒂芬森一起在基地东门附近巡逻呢。其实这样的日子对于他们的军旅生活来说，早已经是司空见惯的事了。但是他们还是感觉到了一丝异样，因为空气中似乎充斥着静电，令人不太舒服。突然，一道光出现在了天空中，并落入了距离基地不远的兰道山森林。紧接着又出现了另一道光，只见这些光闪烁着不同的颜色，红色、黄色、蓝色、绿色，变幻不定。奇怪，这是飞机坠毁了吗？可是怎么就没有听到撞击声音呢？看看周围，那真是一片寂静啊。而这种诡异的气氛让他们开始有些紧张了。毕竟这是冷战时期嘛，这谁也不知道是不是苏联在搞什么幺蛾子。于是出于谨慎，他们没有采用一般的无线电通讯，因为那是属于非加密型的联络方式嘛。他们只身前往去警卫亭，认真地报告了他们发现的这些情况。